不会有人应该被爱困住。真正的感情，从来不是把彼此关在笼子里，而是让对方依然可以看见更广阔的天空。喜欢一个人，也依然允许他去飞，去看世界，去成为更好的自己。爱不是占有，也不是束缚，它更像是一种陪伴，在需要的时候并肩，在远行的时候祝福。人这一生会遇见很多风景，也会遇见很多人。如果有一天有人愿意停在彼此身边，那是选择，而不是限制。比起紧紧抓住，自由和尊重反而更容易让爱走得更远。因为真正成熟的感情，从来不害怕距离，也不需要用枷锁去证明，它只是安静的存在，让两个人在各自的天空里，也依然记得彼此。